是，现在是元月24号，2017年是周二凌晨4:34，右上方4:34。今天凌晨第3段了，我们从5:40开始往回看，是八卦我牵挂，是黄安写唱了，是，然后最后修改时间2015年5月4号，看到是小宋修改的时间，是稍微看看 OK 吗？OK， 是过去，是 Schneiderstand， 是吧？我用很简短的句子翻译它的精髓就 OK 了，我说。到我脸书看的话，你就不需要找东西，就是看很多 OK 啊。但是可能的话，可能要先加好友吧，是吧？榴莲铜雀楼是38，是雨过白鹭洲，是过去37。哦，这是小宋小时候的作品呢、是从英文当然是大概3、4年前翻的，是吧？大家看看 OK 吗？是。过去，这也是一个，这是看那个斯坦因的西域考古记啊写的文章，是后面还有翻译成英文的部分了，是。那后面还有中英文解说，有关于这方面的一些背景啊，是这些东西啊，小聪不可能上网去找东西，上网找的话做很多功课有强迫性的。小聪一直讲，如果你带有强迫性的学习的话，你把这些学习的知识教授给另外的个体知道的时候，你基本上你不知不觉中透露出强迫的讯息。各位懂我的意思吗？老师如果是苦学出来的，基本上他对学生也是用严厉的方式教导。小宋认为啊，我自己的一点心得，你的情绪充满了矛盾、忧郁、恐惧跟慌张，你还有空间容纳起知识的东西吗？知识是启发的，不是灌输的，不是。要灌输，你脑袋能灌输多少？是启发，不是灌输。知识让我们自由，不是束缚我们。我是狂人35，我们来看看这篇 OK 吗？这是1月8号写的。是过去，是名城台东的海，是 Horizon with calmness, ocean no panic, sky cloudier, distinguished one into cuts, bluish common language, dark mantle glimmer with abbey, unique only 是过去，这是几年前翻的，是吧 ？OK， 这个翻的很有趣的东西啊，受热排骨，是啊，肥猪怪蛋。
翻，看看小宋怎么翻。因为时间有点紧迫，我做个整理之后，基本上我就不再回顾了，除非有一天有需要，有真正的需要的时候再说了以后的事了。基本上我今天只做整理啊，是吧？是过去32，四金苏醒足以亡，是从那个地方开始。我们看最后部分 OK 吗？是看最后的部分，是最后的部分。是啊，这就是小宋写的东西。前面部分是跟一位脸书读者互动，所以引发了这些话题。后面都是小宋自己写的东西，是吧？讲到翻译的东西，翻译是一种非常非常重要、关键的文化的一个是怎么讲？工作吗？工程是一种讲工程比较精确，是吧？是这时间点在什么时间点？好，不管过去了，就是2、3年之前的事了。OK， 这是小宋年轻时候画了那个是半成品吗？你看看文字的部分怎么讲解？不是半成品啊？基本上还没有完成就完成了，什么意思？好有点悬，是不是？小宋好像故弄玄虚，是故弄玄虚是一种艺术手腕。看你同不同意是，如果你也在照这如法炮制的话，你可能会同意，部分同意 ，OK 啊？是过去30，这是1979年画的，是小宋高1的时候，印象很深刻，画在那个笔记本里面，笔记本写国语的国文课本或者是写英文的笔记本，我们看到很明显，那笔记本还很多那个素描，那时候还留下来，笔记本还没有扔，小宋扔了很多东西啊，但是某些东西没有扔哦，还放着，是。哦，小宋的预兆跑出来了，不好意思，来看看小宋预兆写些什么。1月14日 po， 那时候很感伤，不知道为什么是感伤。是青涩吧？哦，也许。来看28，他说我不再去推许你们来追寻高雅，我在生下你时已在你里头驻足良久，像天地般辽阔和宇宙深远，如宇宙深远就在此刻。但我不觉先劳，因你们都是我造的，你们来见不到我，那只是你们自己的投射。你们用眼看，用耳听，用鼻子闻，用肌肤探索，你们在这世中所感，一如我创你们，是我成为你，成为你，然后造这事。是啊，时间差不多到了吧？好，但我们从那个27开始，这一段就过去了 ，OK 吗？